根据七七斜线506号决定，这是9月16号的一个大会决定。我现在请尊敬的乌克兰代表介绍，国家元首的发言。主席先生，我非常荣幸在这里向他介绍预录的弗拉基米尔·泽连斯基总统先生阁下的发言，乌克兰总统。问候世界上所有的人民，那些真是不同的，又是平等国家之间的和平与团结的人民，希望大家享有和平。我也相信，我们团结起来，可以来恢复和平与保证和平。特别是那些成为了武装侵略受害者的国家和民族，这是对乌克兰的罪行，我们要求惩罚。这是对我们国家边境的犯罪，这是对我们人民的生命的犯罪，这是针对于我们的男女老少的尊严的犯罪，这是对我们共同价值的犯罪。正是这些价值使得你们和我们形成了联合国的一个大家庭。乌克兰要求的是惩罚，因为有人企图窃取我们的领土。我们几千名人民被杀，我们要求惩罚。我们要求惩罚，也是因为我们的男性和女性遭遇酷刑和侮辱，还有俄罗斯。由于他非法的战争所挑起的灾难性的动荡，我们也需要有惩罚。它不仅仅是针对我们乌克兰人民，而是对全世界都造成了很大的影响。在所有在联合国大会大厅当中有代表的每一个国家、每一个民族，在这里我代表的是一个国家，我们这个国家被迫要自卫，但是我们确实也有一个和平的公使。我在这里向所有人来解释，到底如何来实现和平。只要你想听，我在这里讲。我再所介绍这个公式，不仅仅是对我们是有效的，而且如果他们处于我们同样类似情形，也可以对他们有效。这个公式它会惩罚犯罪、保护生命、恢复安全和领土完整、保证安全，同时提供决心。和平有五个先决条件。亲爱的大会主席先生，亲爱的联合国秘书长先生，亲爱的各国元首、政府首脑，各位亲爱的记者们，世界各国，乌克兰想要和平，欧洲想要和平，世界想要和平。我们也看到了，到底谁唯一的那一个想要战争的？在联合国所有的会员国当中，只有一个。他如果现在可以发言，现在他会说，他对这场战争是感到高兴的，这是他的战争。但是我们不会让这个实体来战胜我们，尽管他是在世界上最大的国家，乌克兰在战场上展示了我们的力量。我们利用自己的自卫权，也就是联合国宪章第51条所赋予的权利。现在或者在未来，没有人可以指责我们说我们是虚弱的，或者我们没有能力为自己而战，为我们的独立而战。我们在这场战争当中正在取得成果，我们也可以看到这场战争的结果会是什么样子的。什么才能够使一个稳定和平的保证？联合国宪章宣布了所有国家的平等，我们也证明了联合国，乌克兰是在所有平等国家当中的平等国家。联合国宪章保证边境的不可侵犯，我们也通过驱逐占领方来确认我们国家的边境线。联合国宪章也规定了人权、尊严和生命的价值，我们也明确伸张这一点，
也就是我们要让每一个乌克兰的城市都可以免于俄罗斯的占领。我们没有挑起这一场战争，我们进行各种形式的88轮的会谈，防止战争发生。从我开始担任总统到今年的2月24号，但是俄罗斯他没有停止侵略的罪行，因为实际上他从2014年就已经开始了，相反却把它变成了一个全规模的侵略。我们别无选择，只能够捍卫自己。我们做了。我们将侵略者推到国际所承认的乌克兰国家的边境以外，这也是我们和平攻势的第一项。这是一个全面的项目，也就是要惩罚侵略罪的惩罚，侵犯边境和领土完整需要惩罚，必须要有惩罚，直到国际所承认的边境得到恢复。直到侵略停止，直到这场战争所造成的破坏和损失得到了充分的赔偿。因此，针对于侵略方的制裁是和平攻势的一部分，不和侵略方开展贸易和进行相关的关系是和平攻势的一部分，这是一种惩罚。只要这个侵略方他还是国际组织的决策的一方，则他必须要被孤立，直到侵略停止。他不应该有投票权，他不应该有代表权利，他不应该有否决权。如果他是联合国安理会的成员的话，这样才能够在这些机构之内对侵略者进行惩罚。我们不能够无视那些为侵略证明的宣传大师们，我们应该针对于他们进行一系列的个人的限制，这个是对于谎言的惩罚。侵略国的公民不应该被允许享有在那些珍视和平的国家领土上旅游和购物的权利，应该通过签证的限制来鼓励他们对抗他们自己国家的侵略行为。如果他们纵容恶，则要被惩罚。应该建立一个专门的特别的法庭来惩罚俄罗斯，因为他们针对我们国家的侵略罪，而这个将会成为针对于所有那些可能未来的侵略方的所发出的信号。他们必须要正视和平，否则世界要追究他们的责任。我们也已经准备好了精准的相关的步骤来建立这样的法庭，我们将会向所有的国家来呈现，我们也是将会向联合国大会发出呼吁，来支持建立一个国际的赔偿机制。我们需要你们的支持，俄罗斯需要用自己的资产来为这场战争买单，这也是一个惩罚。这实际上也是对俄罗斯的官员来说，可能是最可怕的一种惩罚的机制，因为对他们来说，没有什么比钱更重要。和平攻势的第二项就是保护生命，这是最具体的一个项目。在联合国大会会议举行之时，在乌克兰的 Izum 镇哈尔科夫区域的一个城镇正在进行发掘乱葬坑的尸体，这个是在这个领土被俄罗斯部队控制的时候所发生的，其中有男女老少的尸体，有平民，有士兵，总共有445座坟，其中有一个家庭，他们是在自己的房子废墟之下死去。这是在俄罗斯空袭之后，父亲、母亲，还有6岁和8岁的女孩，还有祖父母，还有一个男的，他是被绳子勒死的。有一个女性，她的尸体上肋骨已断，还有很多其他的伤痕。还有一个男的，他在被杀之前被阉割，而且这不是第一例。我想问一下，俄罗斯的代表，为什么俄罗斯的军方如此的着迷于阉割呢？到底他们遭遇了什么？
他们要做这种事情，对其他人下这种毒手。 Izum 的乱葬坑和世界在布查所看到的不同是什么？实际上就是埋葬的形式吧。俄罗斯部队在 Izum 待的时间更长一点，因此这些被杀的人的尸体被埋了，而不是在街道上横陈。我们如何能够让俄罗斯部队在乌克兰领土上存在呢？如果我们已知他们会在所有地方犯下这样这种大规模的屠杀呢，我们不能够允许，我们不必须保护生命，世界必须保护生命。所有遭遇武装侵略的国家都需要有机会保护自己的公民，解放自己的领土。如果他需要帮助，需要武器或者是炮弹，则是应该提供给他们。如果需要资金的支持，他也应该获得。如果为此他需要情报，也应该给予。但是不需要的是什么？不需要的是谎言。我们可以将乌克兰的旗帜插遍所有的领土的每一部分，我们可以通过我们的力量来做，但是我们需要时间，我们努力的加速，我们努力的去执行联合国宪章最基本的一些条款，通过谈判形式。但是俄罗斯害怕真正的谈判，他们也不愿意履行任何公平的国际义务，他对所有人撒谎，这也是侵略方典型的行为，对恐怖主义来说也是典型的行为。即便现在在俄罗斯讲到谈判的时候，他所想要的只是为了放缓自己的撤退而已。俄罗斯所希望的是希望能够在乌克兰的他们所占领的领土上挨过这个冬天，然后准备好部队能够进行新的进攻，新的布查，新的 Izum， 或者至少是他可以在已经占领的领土上可以加强防控，能够在国内进行军事动员。我们不能够同意一场拖延的战争，因为一旦未来这个战争继续的话，会比现在的更激烈。对我们来说，这是为生命而战。那这是为什么我们需要防御的支持武器、军事装备，还有炮弹、进攻性武器、远程武器，可能足够可以让我们的土地都要解放，还有防御系统。看最重要的可能是空中防御系统，我们也需要有资金的支持，确保我们内部的稳定，并且能够履行像我们人民所具有的社会的义务。对任何国家的生活来说，实体和社会保护都是最重要的两项要素，因此第二项，我们的这个公式第二项就是保护生命，通过所有的形式，只要是宪章允许的。我们的和平公式第三项就是要恢复和恢复安全和领土完整。俄罗斯的战争到底危害了多少全球安全的要素？海上安全、粮食安全、放射安全、能源安全，还有不受大规模杀伤武器影响的安全。我们现在已经在恢复网上的安全和粮食安全。我要感谢安东尼古特雷斯秘书长，感谢他个人的关注参与阿尔及利亚、埃塞俄比亚、埃及、利比亚、肯尼亚、索马里、苏丹、突尼斯、孟加拉、以色列、印度、伊朗、也门、塞浦路斯、中国、韩国、黎巴嫩、土耳其、比利时、保加利亚、希腊、爱尔兰、西班牙、意大利、荷兰、德国、罗马尼亚、法国都已经收到了来自乌克兰的农业产品。我们必须要增加海上的供给，包括在市场条件之下，以及在联合国粮食署的框架之下。我们一直都是粮食署的一个可靠的伙伴，尽管由于战争我们遭遇了很多的困难，但是我们决定还是要提供人道主义援助给埃塞俄比亚和索马里，因此我们将会给他们提供更多的小麦。
在其他的安全要素方面就没有那么容易了。就在大会开幕前夜，俄罗斯对乌克兰南部的核电厂发射了导弹，爆炸影响到了建筑物，包括窗户以及墙体，而火箭弹爆炸的地点离反应堆的墙只有300米之遥。这是在原子能机构明确的呼吁俄罗斯要停止任何的针对于任何乌克兰核设施的敌对行动之后，特别是他其中提到了扎波罗热核电厂，这个是在欧洲最大的核电厂，而俄罗斯却把它变成了袭击的目标，这也就意味着你们所有人成为了目标。俄罗斯的放射、勒索、敲诈是所有人应该关注的问题，你们每一位都要关心这个问题，因为显然如果是发生了放射病，没有人可以有疫苗。在石油国家，生活费用危机继续，它是主要是由于能源市场的不稳定所造成的，必须要消除全球价格动荡的最主要的因素，也就是俄罗斯的能源勒索敲诈，必须要限制俄罗斯出口其能源资源的价格，必须要让俄罗斯的油气成为只是普通的商品，而现在俄罗斯的油气成为了它的能源武器，那也是为什么它操控市场，使得电力、天然气、汽油、柴油都成为了少数人的特权，而不是所有人都可以享有的属于所有人的商品。限制价格将会保障世界，可以帮助恢复能源和价格的安全，但是世界会选择这样做吗？还是世界会感到恐惧，害怕俄罗斯的威胁？我们必须要走出这个有利的一步，在这个之后一切都会变得明朗。现在是时候了，这一步将会让一切各归其位。俄罗斯导弹恐怖之后，在屠杀之后，在马里乌波尔之后，还有奥伦尼夫卡，俄罗斯军方焚烧相关的乌克兰囚犯之后，还有阻挠港口的运输，还有我们核电厂被轰炸之后，还有威胁使用核武器之后，这个似乎已经成为了一种俄罗斯宣传大师的这种常用的一种规则，而不是例外。我们必须最后要承认俄罗斯是恐怖主义国家支持者，在所有的层面，在所有的国家，他们只要是主张和平的价值，还有保护人的生命的价值，他们需要通过法律和政治形式这样来做。如果你们没有法律机制，则需要在议会通过一个政治的决定，这是恢复全球安全的基础。如果我们能够采取这样的一个有力的一步，则疑虑会消失，是不是要采取其他重要的步骤？非常敏感的是边境领土完整，一个国家企图窃取另外一个国家的领土，世界所有的国家都被袭击。如果不恢复遭遇武装侵略的国家的领土完整，则全球的安全 无法恢复。所以呢，乌克兰要提的和平公识第三项就是要恢复安全和领土完整，而第四项呢，就是安全保证，每一个国家都有获得安全保证的权利，不仅仅是最大的国家，不仅仅是那些最为幸运的国家。我们有相关的提议来升级乌克兰的安全架构，欧洲还有世界的安全架构将不允许任何更多针对于我们的侵略发生。我们已经在向伙伴方介绍这些建议，我们建议要有具有约束力的多边和双边的条约，这些是相关的一些条件，也就是保证方必须要采取行动，也会规定他们行动的时间线，从而来实现结果，在陆地、海上以及空中的结果，还有外交，还有在政治方面要采取的行动，经济还有资金上面，还有提供武器和情报等等，
你们每一位，你们都会看到我们的和平公示的具体的案文，也会具体的看到我们所提的安全保证的细节。我们不想把我们所提的这个保证与任何现在已有的联盟同盟的保证来进行比较。我想要强调的是，通过预防的形式来保证国家的安全，这个总比在战争开始之后再阻止战争、停止战争要更好。乌克兰的和平公示的第五项就是决心，如果没有决心，则其他的四项都无法发挥作用。这是我们战斗的决心，这是我们的伙伴要帮助我们的决心，当然也是帮助自己的决心。这个决心意味着世界能够围绕着一个在抵抗武装侵略的国家团结到一起，并且要惩罚威胁所有人的这个国家。所以呢，我要再说一下我们的这个公示的五项：惩罚侵略、保护生命、恢复安全和领土完整、安全保证以及自我防卫的决心。这个是犯罪与惩罚的公式，这个是俄罗斯所已经知道，但它同时也是一个正义和法治和秩序的公式，而这个是俄罗斯还要学习的，以及任何其他可能的侵略者需要学习的。那在我们的这个过程当中没有什么呢？就是中立。那些讲中立的人在人类的价值还有和平遭遇攻击的时候，他们说中立意味着是其他的东西，他们讲的是什么？是无所谓，不在意，所有人都为自己，这是他们所讲。他们假装是对各自的问题是有兴趣的，好像形式上相互关心，但是他们只关心的只是一些形式的东西。这是为什么？他们假装是保护什么人，但实际上现实他们只是保护自己的既得利益。这也是形成了战争的条件，这也是需要纠正的，这样才能够形成和平的条件。你所有所需要的是决心。有很多在讲联合国改革的东西，但是到底所有这些讨论有什么样的结果？没有结果。如果认真的看一下我们的和平公式，你可以看到它的执行实际上已经成为了一个实际的联合国的改革。我们的这个公式是普遍性的，它会团结世界的南方和北方国家，它也是呼吁世界上的大多数，鼓励要扩大那些目前没有办法发出自己声音的代表权。这是一种不平衡，在其中非洲、拉美、非洲的大部分地区还有中东欧必须要遵守否决权，但是他们自己却没有否决权。这也是俄罗斯这也是乌克兰现在正在讲的。从俄罗斯那里你们听到过吗？但它实际上是安理会的常任理事国，由于某些原因。是什么原因？不是日本，不是巴西，不是土耳其，不是印度，不是德国，不是乌克兰。而我们需要看到这样的不平衡的解决。至于说在乌克兰和俄罗斯之间的会谈，可能你们听到过俄罗斯所讲的对于这些会谈的这种不同的一种表述，似乎他们好像做好了准备，但实际上他们讲的是要谈判，但实际上宣布是军事动员。他们讲的是谈判，但是他们宣布的是伪公投，在备战的乌克兰领土进行伪公投。那到底什么才是真相？俄罗斯的军事动员是真的，他们要进行的伪公投也是真的，俄罗斯想要的是战争，这也是真的。但是俄罗斯无法停止历史的征程，人类还有国际法要比一个恐怖主义国家强大的多。俄罗斯会被迫终结这场战争，他所挑起这场战争只能以乌克兰所提出的和平公式来解决这场战争，其他任何的基础都不可能。俄罗斯的恐怖的触及面越深入越广，则世界越不愿意和他们
坐到谈判桌上。如果我这个发言之后，俄罗斯在进行新的导弹的轰炸或者是恐怖的行政，这只会证明他的虚弱，俄罗斯的虚弱，他无法战胜我们，无法战胜世界。他只会证明的是，乌克兰和平公示的5点5项，他必须要尽快执行。我们做好了获得和平的准备，但是我们所需要的是真正的、诚实的、公平的和平，这是为什么世界在我们这一侧。最后，我要感谢101个国家，他们投票表决支持我在进行视频发言。这还不是有关于形式的，不仅仅是关于形式的一个投票，它是关于原则的一个投票。只有7个国家，他们是表决反对的：白俄罗斯、古巴、朝鲜、厄里特利亚、尼加拉瓜、俄罗斯和叙利亚，7个国家。他们害怕的是一个视频发言，他们用红箭来对应原则，只有7个国家。在另外一方是101个国家，101对7。朋友们，如果这个联盟它是反对我们的决心的，那我要祝贺你们所有人，因为这意味着和平一定能够胜出，战胜任何侵略，执行我们的和平公示没有任何障碍。谢谢大家，谢谢大家的倾听，再次我祝愿大家都能够获得和平，谢谢。我代表大会感谢乌克兰总统刚才的发言。